他这幅画画完了啊，画了1个多小路，你们感觉怎么样呀？就是感觉还可以的啊，在屏幕上多点点下。咱现在啊，等下路人，看看路人看到这个啊会有什么反应。你小心点啊！好了，咱这个小狗画完了啊。可以啊，哦，好的，可以。